州超市内摆着一整排的凤梨，仅剩的这些翁来是3月1号前最后一批进口到大陆的台湾凤梨。这是外销到大陆的台湾凤梨，虽然用网套包裹着，但对比着台湾外销到日本的凤梨，两相比较之下，光是外观、色泽，甚至连甜度都差很大。但因为外销日本，基本甜度必须达到18度，熟度也不能过熟，外观也不能有杂毛，品管要求相对高，因此不少农民宁可把凤梨出到大陆去。外观比较不好的凤梨出到中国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出到日本是没有办法接受的，全部都回来问我们。可不可以帮他们出日本？面临大陆卡关台湾凤梨，屏东金钻凤梨打头阵，主要销往日本连锁超市，加上日本正在筹备冬奥，选手接待28个城市，也能宣传台湾凤梨，将是帮助外销的一大契机。虽然今年销量有望翻倍，但台湾凤梨最大竞争对手来自菲律宾，因为台湾凤梨出口必须被日本苛征17%关税，但菲律宾不需要。如何在这一波危机中解套，量化晋升直化才是关键。不管是农民生产端或者中间采后处理、贸易商等等，其实都应该有这样的共识，提升我们整体的这个蔬果生产的品质，符合外销最高规范。如果哪一天某个市场出了问题，才能够把这个单移转到下一个市场。台湾以水果王国自居，虽然被中国以虫害为由卡关，但面临压霸式的政治制裁，高规格提升水果品质，才能在国际间持续保有竞争力。30元黄大锋马玉文台北报道。